动漫情头，你要试着相信，你所看到的不一定就是你所理解。这辈子能够相守固然是好，无法相守只是因为不适合。有些你爱过的人的确只是个过程，他在你生命里出现是为了使你茁壮，使你学会珍惜和付出，使你终于知道这一生你想要的是什么，你始终追寻的又是什么。当天的坠落换来的是日后的提升，那么当时的痛苦也就值得了。嘲笑自己孤单的如街边的流浪狗，只顾着奔走，忘记行人，也不甘食人鱼末。高傲也好，自大也好，不食人间烟火也罢，我的孤单存在感也时而强烈，也曾在忙的时候忘记它。自你离开以后，从此就丢掉了笑颜，等待在这春暖花开的季节，听候鸟南归，看春花烂漫，路漫长却依然望不到心中那抹湛蓝。等待在这春暖花开的季节，听候鸟南归，